你要说8小时之内想做点事业出来，在中国14亿人口这个情况下非常难。我基本上就是处于工作状态，你要变规划，你就需要跟这个官员啊，跟公众啊去协商，规划规划，墙上挂挂。你写到规划里面都实现不了的东西，那怎么行啊？我叫王金南，我现在在生态环境部环境规划院工作，协助国家和地方政府啊编制重大的环境保护规划呀，包括政策设计啊。我是生长在这个浙江金华市武义县一个山区山沟里，整年都是青山绿水的，给我现在这种从事的工作好像是有一个很好的衬托的背景。我兄弟姐妹6个，这个劳动力非常紧张，就这么一项这个优惠政策，你愿意学习可以不出去劳动啊。我说我就在家里看书学习。1999年我出来这个组建中国环境科学研究院环境规划研究所，这是我们这个院的前身。环境的问题本质上来说，它就是这个环境与发展、环境与经济之间平衡的问题。比如说对 GDP 的影响啊，是真的还是假的，对就业的影响啊，对税收的影响，你这些知识就有了，你才有可能说让你落笔去写几句。我有一个习惯，就是这个记笔记，前面做个目录，重要的时间节点，哪些大的事情，这样我们这次整理的时候非常有这个资料性、参考性。这是我第115本笔记的。大家看到，这是试验之前，就是灰霾污染情况下，故宫的景色啊。2013年那个时候啊，就是北京蓝天啊，就是176天，连续10多天啊，就是见不到太阳，差不多大半个中国啊，这是灰霾的污染。我是这个农工党党员。我就写信了，写给这个陈主席，我们就这个利用了1个月的时间密集的调研，呼吸道这个发病的这个门诊啊，很明显的啊，比平时高出这个比如10%啊20%个别，给这个总书记写的这个一个建议，总书记啊在上面批了很长的话。我们那个时候就2013年出台的叫大气污染防治行动计划，这个是现在经常看到的蓝天下的这个故宫。我们把这张照片放在这个办公桌上，也是对我们为了更多的蓝天一个激励。就是10多年之前，国际社会对中国的环境问题是非常关注的啊！我那时经常做报告的时候是什么？全世界大气污染治理看谁啊？看中国，中国看谁啊？就看北京。北京是大气污染治理，联合国环境署叫北京奇迹。2020年，这也是“十三五”的这个节点，我们所有9项生态环境保护的约束性指标啊，全部超额的完成，圆满的完成，是吧？给国际社会是交了一个非常好的这个答卷。中国政府全面落实绿色办奥举措，冬奥会全部场馆达到了绿色建筑标准，常规能源100%使用绿电。今年的这个冬奥会啊，我们对空气质量这个保障工作也是我们几大保障里面一个非常关键的点啊。第一次奥运赛事里面实现碳中和的，从我们绿色低碳角度来说，这届冬奥会啊，后面我不敢说是吧，到目前为止那肯定是就是 No.1 的。在这个自己的这个生涯里面，我先后拿了20多个国家跟部级的，这是我这个2016年啊获得一个国家科技进步奖，为我们现在环境质量改善啊、污染物减排啊奠定模式的基础。我是2017年当选为中国工程院第1074位啊院士。我那天去答辩的时候，那天的空气质量不好，就是给我这个闷头闷了一棍子，对吧？这我就怕这人家肯定问我这个事情，你空气污染，你说的那么好，看看外面。空气污染这么厉害，进去以后啊，就是，就各位院士啊，今天这个大气污染还是比较重的啊，我心里还是有点压力。一调侃之后呢，大家一乐啊，就是稍微这个，就是气氛就稍微好点了。2017年，北京市的 PM2.5 年均浓度要达到
60微克立方米左右，它是左了，就是58。当然新时期啊，我还是有点小自己的目标啊。十九大提出的是我们到2035年美丽中国目标基本实现，蓝天碧水净土，它都是我们美丽中国一个最直接的颜值。未来这是应该是更充满信心，这个目标基本实现，至少在我这个年龄阶段来说是肯定能看到的。